蓝启仁握住了蓝曦臣的脉搏，灵力运转，没有被附身呢。这是脑袋坏了，有些难过道：“曦臣，你出逃的时候是不是磕到头了？”蓝曦臣：“呵，我怎么会磕到头？我的头尊贵无比。”蓝启仁：“确定了，脑袋坏了。”魏无羡被自己的领子勒得难受，委屈巴巴道：“泽无君，你能不能让我站在剑上？”蓝曦臣摇头：“你不检点，你只能站在忘机的剑上。”被指不检点的魏无羡不敢置信道：“我不检点，我就是不想被拎着领子，要不你让我自己御剑。”蓝曦臣嘲笑道：“我是在掳你，以后你就是我家忘机的俘虏了。不过我心地善良，赋予你我弟媳的身份。”魏无羡：“呵呵，算了，泽无君脑子看起来受了什么刺激，我还是见到蓝湛再说吧。”江婉银感觉眼前一阵风刮过，魏无羡就消失了。江婉银左看看右看看，疑惑道：“魏无羡，你死哪去了？”一旁江家门生道：“大师兄突然就不见了。”江婉银带着江家弟子在原地找了好几个时辰，怎么也找不到的，他们只能启程去岐山。蓝忘机的腿被四长老打上了石膏，并嘱咐他这一个月不要随意拿下来。刚回到净室里坐好，就看见了蓝曦臣拎着魏无羡的领子走了进来。蓝曦臣虽然比魏无羡高了一些，也没高多少。蓝曦臣的动作稍显滑稽，看着魏无羡无奈的表情，蓝忘机兄长可否放开魏婴？蓝曦臣松了手，魏无羡赶紧用手蹭了蹭自己被勒得难受的脖子，大步走向蓝忘机：“蓝湛，你的腿怎么了？”蓝曦臣眯眼：“对了，我要去毁了温家整片蓝天。”望羡，魏无羡干巴巴道：“温家干的？”蓝忘机点头。魏无羡：“那泽无君怎么毁了温家整片蓝天？修真界的蓝天应该是同一片吧？”蓝曦臣：“那我便毁了他温氏的整片不夜天。”魏无羡：“可是不夜天是一座城，不能算片吧？”蓝曦臣冷笑了一声：“看来弟媳你很有精力啊，不如今晚就跟我弟弟洞房吧，早日给我蓝氏延续香火，放心少不了你的好处。”魏无羡：“泽无君，那个先不说两个男人怎么洞房这个事，就说延续香火这事，我一个男人怎么生？”蓝曦臣邪魅一笑：“这你就不用管了，洞房之后你自然会生孩子了。”魏无羡转头在蓝忘机耳边小声道：“你哥到底怎么了？”这里指了指自己的头，被打了。蓝忘机摇头：“我也不知。”蓝曦臣摸了摸下巴：“不行，你今天必须跟我弟弟洞房。”蓝忘机淡定道：“兄长，洞房必须在合集之后，不然与理不合。”蓝曦臣一挥手：“这都是小事情，魏无羡，你就安心的在净室里伺候忘机，我先去把你们合集大典搞定。”在净室门口设下结界，潇洒离去。魏无羡来到净室门口，试验的想打开结界，发现根本没有办法。蓝忘机、魏婴，魏无羡失落的走回来：“你兄长的结界好厉害呀，我一点思路没有。对了，你兄长这里真的没问题吗？”又指了指自己的头。蓝忘机微微低眸：“我也不知，之前兄长离开蓝氏不到3个时辰，回来就这个样子了。”魏无羡坐到床上，小心地摸了摸蓝忘机的伤腿：“蓝湛，你这腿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能跟我详细说说吗？”蓝忘机抿嘴：“藏书阁被烧了，兄长也，我的腿是被温煦打断的。”魏无羡气愤道：“温煦？蓝湛，等我出去了，我给你报仇，我打断他2条腿，我把岐山不夜天也给烧了。”蓝忘机：“不用打断他腿了。”魏无羡委屈道：“我想给你报仇吗？蓝湛，你就这么讨厌我的吗？”蓝忘机：“从未。”魏无羡：“什么？”蓝忘机无奈道：“从未讨厌过你。”魏无羡的嘴角止不住地上扬：“我就说的嘛，我这么讨人喜欢，怎么会有人不喜欢我？就赖江城，整日里跟我说你讨厌我，时间一长，我真的就觉得你讨厌我了。”蓝忘机的拳头微微握紧：“江婉银。”魏无羡又道：“那你干嘛不让我给你报仇？”蓝忘机叹气：“温煦被兄长所杀，自然不用你断了他的腿。”魏无羡干笑道：“原来是这样啊，蓝湛，你也过分，说话不说全。对了，我这次是因为温氏开的什么教化司，我陪江城去的，我这突然离开，江城也不知道我去哪里了，一定认为我跑了。”蓝忘机皱眉：“
先安心在蓝氏待着，江婉银不会有事。魏无羡无聊道：应该吧。温家又不是发疯，怎么会直接杀了百家所有嫡系子弟？这不是让百家共同反抗他吗？蓝忘机想到了蓝氏之前发生的事情，温家也许真的在发疯。魏无羡待了一会儿便觉得无聊了，直接躺到了蓝忘机的床上，有些昏昏欲睡。蓝湛，我今天起得好早，我睡一会儿。很随意的把2只鞋甩了出去，翻到了床上，不客气的裹上了蓝忘机的被子，睡着了。